47岁的林忆莲无惧年龄差距，与35岁的龚硕良2年多前因合作相识，初期风口不提恋情，但恋火愈烧愈烈。去年男友还被曝早已融入家中，进入女友赤柱相归，感情有增无减。恋爱3年来，纵使排拖期间不时传分手，又有指忆莲女儿李喜儿对妈咪这位年轻男友不太接受，但其实两人爱得如胶似漆，男方更与忆莲女儿李喜儿极为投机，还教喜儿弹吉他，两人经常打成一片。据悉林忆莲对男友死心塌地，有意于今年底再婚，正式成为一家人。日前一家三口现身中环时，龚硕良与喜儿犹如亲生父女般搭脖揽背，温馨至极，难怪待嫁的忆莲全程甜丝丝，幸福满满。从去年开始，林忆莲便逐渐刻意让地下情浮上水面，免得男方再有狂风浪蝶上身。她除与龚硕良不避嫌在舞台上传情外，还不时结伴外游，享受二人世界。就连早前有传男友花心偷食后，爱夫心切的忆莲即高调捍卫恋情，在 Facebook 上撰文力撑男友，承认两人恋情之余又出言维护男友的地位，以 beautiful 来形容他，可谓爱得死心塌地。